真的有这么奇迹吗？哈，甚至美国抗癌学会都敢写在书提倡汤跟碗的哈，真的有这么奇迹吗？其实呢，世界一路以来都有这个奇迹水的地点，很多人不知道罢了哈，很多人没有听过。那我记得我比较小的时候，我有看过这个电视的报道哈，这个 Discovery Channel 讲到啊，原来在这些法国啊、德国啊、墨西哥啊。甚至穆斯林朝圣之地麦加都有这个神奇水、奇迹水哈，很多人啊生病飞到这些神奇水地点去领取这些水哈。如果在马来西亚的朋友曾经在 KLIA 湾的时候，我相信你们都有看到啊，在这个飞机场那边有一大包一大包的水啊，他们在出来的哦，有没有人看过？我相信有人看过哈，特别是马来西亚人。那这些水呢，在穆斯林叫做阿尤赞赞。我很大胆挑战你们，你拿汤根瓦德给一个没有喝过汤根瓦德的穆斯林，你叫他喝一口，只要他有喝过阿尤赞赞的，你问他这个是不是很相似阿尤赞赞的味道，他绝对会跟你讲是。我曾经做过一个警长，就是这样啊，我不方便讲他是哪一个城市的。那这个警长呢？他就挑战我哈，我讲跟阿尤张张一样，他不相信，他带我去他的家，他叫我做那个示范给他，他把阿尤张张拿出来，那我要摸那个阿尤张张，我被他骂哈，他讲你不是穆斯林，你不可以碰这个水啊，那他就他倒咯，然后我就做那个示范，他很惊讶，看到真的是一模一样的，所以说他二话不说就直接跟我安装了一架哈，那。这个神奇水地点呢，其实被这些科学家发现到呢，原来这些奇迹水啊有三大特性。什么三大特性呢？第一，里面有含量高度的抗氧化；第二，含量碱性；第三，这个水很小，很容易吸收我们的人体哈。那首先我们先来了解哈，什么是抗氧化？简单说，苹果变黄就是氧化。铁钉生锈就是氧化，但我们人氧化是什么呢？简单讲就是老化。当你的五脏六腑老化的时候，疾病就很容易攻击我们哈。所以说，我们要对抗这个老化，放慢它哈，完全不给它老化不可能，但是我们可以放慢它。当然，氧化是24小时每天都在发生，不会停的哈。那么一样的。如果我们每一天都有这个喝康根瓦德来帮忙抗氧化，那个效果就不一样了哈。所以说现在呢，我就开一个短短的影片给你们看一下到底什么是康根瓦德的抗氧化哈。来，我给你们看一个短短的影片哈，给我一点时间准备一下。OK。好，那我们来看这个影片哈，来你就知道什么是氧化，什么是抗氧化了。你知道吗？还原水拥有高抗氧化。我们来实测自来水、过滤水两种汽水以及还原水是否拥有抗氧化还是氧化的呢？我们使用黄药水来检测，如果同样变黄，证明它是氧化的，不健康的。每一杯水，我们滴入同样4滴黄药水。自来水变黄，它是氧化的，不健康的。过滤水变黄，它是氧化的，而且没有任何保健功效。两种汽水同样的是非常氧化的，对健康无益。而这杯还原水呢，它变透明了，证明它高抗氧化健康水。你知道吗？保健品也是拥有抗氧化的。我们将维他命加入第一杯水内，它变透明了，拥有保健功效了。同样的还原水倒入第二杯的过滤水内也变透明了，这也证明了还原水与保健品一样拥有保健功效的。哇，你们有没有看到哈？原来呀，喝错水也会带来氧化哈。原来呢，我们买这么贵的这些保健品啊，假如我们喝错水来配保健品的话，我们甚至还浪费了那个保健品哈。因为保健品要先去抗氧化，氧化的水剩的才给我们哈。原来每天喝对的水，
能够一直 continue 给我们这个抗氧化的哈。那么应该很多人都听过了吧，酸性带来疾病，碱性带来健康哈。其实已经有很多很多的医生都已经说到这些酸性所带来的问题哈。那在这边呢，我要特别强调一位医生，叫做这个 Dr. Otto 哈。Dr. Otto 本身呢是这个拿一个诺贝尔奖得主哈。为什么他会得到诺贝尔奖呢？因为在1931年的时候，他做了1923年的时候，他发现人类会得癌症只有一个原因，只有两个原因哈。什么原因呢？一个叫做酸性体质，一个叫做缺氧哈。一个叫做缺氧，所以说我们人呢，其实每一天都在面对酸性，我们不知道哈，甚至我们有时候都会讲，我都没有什么这个吃肉，为什么我会有酸性呢？其实我们不知道哈，有很多不同的食物，特别是淀粉类的东西、甜类的东西都是高酸的哈。那也有很多人问我会不会喝太碱性哈。放心，等一下你看这个短短的视频你就会明白。那么同时间呢，也要给你知道我们这个喝错水也会带来酸性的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视频。你知道酸性食物带来疾病，碱性带来健康吗？酸性食物包括零食、煎炸物、含糖饮料，甚至过滤水，而健康的蔬菜水果大部分都是碱性的。我们来实测看看自来水、过滤水两种汽水及还原水的酸碱性 pH 值。自来水是中性 pH 7.0， 过滤水是酸性 pH 4.0， 而另外两杯含糖饮料汽水是最酸性的 pH 3.0， 还原水是碱性的 pH 9.5。将还原水倒入第一个杯子，很明显还原水可以中和自来水的中性。长期饮用酸性水会导致身体缺钙，骨质疏松，将钙片倒入酸性水渐渐被中和了，酸性夺取了骨钙后渐渐才会使身体变碱性。饮用还原水帮助保留身体的钙质，可是含糖饮料的酸性极高，少分量是无法中和的，同时也验证了我们的身体不可能太过碱性，而饮食只会让我们更酸性。原本已冲淡的含糖饮料汽水一小口就让其他水全部变酸性，为健康请选择还原水吧。哇，没有想到哈，原来呢一口的汽水能够带来这么多的酸性哈。原来我们人啊，每一天面对的酸性是多么的多哈，甚至这些手机的辐射，人的压力，吃二手烟哈，吃肉、吃面、吃饭，还有乳制品所带来的酸性哈，所以说我们人根本没有机会过碱。但是当我们的身体长期在酸性的状态，我们的身体就会慢慢慢慢生病了。今天这么好的抗氧化，以及这么好的碱性。说实在的，假如我们身体不能吸收，也是一场空，对不对？所以说呢，现在呢，我们来给你看一下这个水是多么的小，让你能够真正吸收你的这个抗氧化、碱性，以及你吃的保健品、你炖的人参、你炖的这个燕窝等等。我们来看看。首先，我们用两个茶包来验证所谓的微小分子团。我们同时间在左边倒入自来水，右边倒入还原水，不到两秒钟，右边的茶包立刻被还原水渗透了。我们在新的两个杯子内挤下少许的茶，同时间一样的左边倒入自来水，右边倒入还原水，左边自来水的稀释了，然而还原水的依然可以把茶的精华带出来，这个证明还原水容易渗透我们的细胞及血管。你是说鼻饲那边讲这些我的见证还是更强？那除了这么好的这些抗氧化、碱性，还有这个这个水分子团小呢，原来康根瓦德还有这个美容水哈，美容水呢主要是让我们针对这些收缩皮肤啦，做这些 mask 啦，
哦，帮忙 lifting 分泌，还有让皮肤比较白哈、哦。如果你们有参加过我们的一些 Zoom 活动，你就会看到我们当场做，一边做用美容水做 mask， 一边没有，另外一边就当场白掉哈、哦。所以说这个真的就是美容水的力量哈、哦。那么除了那个还有什么呢？我们的水机还能够制造一个叫做强还原水来洗蔬菜水果的农药。我们常常呢都跟家人说不要吃太多肉哈、哦，要多吃蔬菜水果，但不好意思，真的很可惜，市面上很多的蔬菜水果设有很大量的农药，除非你都是自己种的哈、哦，不然的话都是有大量的农药，那这些农药所带来的这个问题更多哈、哦，对比你吃肉哈、哦，那放心，今天在你家的那台机器除了能够给你24小时一家人无限量的抗氧化，无限量的碱性美容水，甚至还能够帮忙你洗掉蔬菜水果的农药、哦、我们来看看。你知道吗？强还原水可以将蔬菜水果的农药洗出来。我们将含有农药防腐剂的番茄放入两个杯子内，左边倒入自来水，右边倒入强还原水， pH 值 11.5。很明显，自来水无法洗出农药。右边用强还原水的农药防腐剂都洗出来了。强还原水 pH 值 11.5 可以乳化油。我们在两个杯中都倒入麻油。左边倒入自来水，右边倒入强还原水 pH 11.5。自来水的那一杯油水分离，而强还原水瞬间将麻油乳化了。哇，你有看到吗？为什么它能够洗掉这些蔬菜水果的农药、哦、因为呢它的水、啊、是能够乳化油的、哦、连油都能乳化，因为农药呢其实是一层蜡来的、哦、因为这个、喷农药的呢他们设计了不要让下雨把农药洗掉、哦、所以说普通水是洗不掉农药的，但是康根华德的水是能够乳化这些油，乳化掉这些那层蜡、哦、所以说能够真正洗掉这些水里面的农药、哦、那完了吗？老师告诉你还没完、哦、真的康根华德不是你想象的，原来还有这么多这么多这么多的功能、哦、我们不能够一一的带过啦，但是有最后一样我一定要跟你分享一下是什么呢，我们叫做强酸水、哦、强酸水、啊、能够消毒杀菌，甚至还能够做什么呢，针对很多皮肤的疑难杂症，好比牛皮癣啊、湿疹啊、青春痘啊、宠物的皮肤病啊，甚至还有这些糖尿病脚烂、哦、这些都是我们一路走来所帮忙的客户。那我们来这个啊，真的这个水啊啊，除了这些以外，像我说的，其实呢，真的还有很多很多别的这些啊、功能、哦、因为太过多我们没有办法今天全部跟你们分享，也不要耽误你们太多时间、哦、但是呢真的你们会觉得吗，真的有仙丹吗这个世界、哦、讲到这么奇迹、哦啊、又有抗氧化水而已、哦啊、又有抗氧化啦、啊、又有碱性啦，又能够洗农药啦，又能杀菌等等、哦、水又很小能够渗透能够吸收，像我刚才讲的可以帮忙吸收保健品，可以吸收你的人参，你的这个燕窝等等、哦、或者你买维他命给家里的小朋友吃、哦、那么真的 有这么多人改善皮肤病、哦、甚至我自己孩子的癌症、哦、我的脱发，还有很多朋友的这些糖尿病、这个我太太的父亲的这个、尿酸，还有高血压、哦、20多年来喝了还原水只是喝水罢了，重点不会忘记，保健品都很好，我也 support 很多朋友买很多不同的保健品，但是呢我很常忘记，他们产品都没有问题是我的问题，我真的很常忘记、哦、那么还是那句话，世界有仙丹吗？我直接告诉你们没有，康根华德也不是仙丹，但为什么会有这么多奇奇怪怪的见证呢？其实很简单，你知道吗？我们身体大部分都是水。你们幻想一下，假如今天你们在这个住在这个工业区，我没有讲一定，但是
长期吸这些工业烟，会不会很大可能我们身体的这些功能机能都下降，比较容易生病，这个是很正常，对不对？那如果我们现在住在这些高原山巴，空气很好，很多负离子，那是不是很正常的，我们的身体的状态会比较好？那么你身体 70% 是水，每天都要喝水，那如果我们每天喝错水的话，是不是慢慢慢慢累积很多问题出来？那么今天如果我们每天都喝好的水，对的水，会不会我们的身体的功能都慢慢改善？所以说康根瓦德里面没有保健品，也没有药，也没有任何的这些维他命，它最重要呢就是它给你对的水，让你的身体可以很努力的做这个新陈代谢，当你的身体的阴经清洁很自然了，你的身体很多东西都会顺起来，那么今天它根本不是一个过滤器，它也不是什么碱性水机，它是一个医疗等级的电解水机，有很多很多的功能的。那么它的这个公司呢不是一个很像一个公司去跟一个工厂去买这个水机过来，拿这个写 contract 拿去代理来卖，不是，它本身就是那一家工厂，它自己制造自己卖。那么这家公司呢也不是新的公司，也已经40几年了，而且呢是 100% 在自己的工厂，在日本自己制造自己卖，而且开发到世界各地。我们呢也到了这个工厂很多次，我们也带过很多伙伴去这个工厂参观，所以说我们知道这个整个工厂的这个结构，它的运作，看了哇，他们的这些科技真的是让我们大开眼界，让我们对他们真的很有信心，而且你会看到在这张图的背后呢，那个工厂的墙壁都有写了很多很多的这些认证，那所以说我就说我们的这个水机的医疗等级不是拿来说的，不是拿来讲的，我们是真真实实有认证的，我们得到日本卫生局认证我们是医疗器材，那我们的工厂呢也得到 ISO 13485认证我们是医疗器材的制造商，我们的工厂本身就拿到这个 ISO 13485，那么呢我们也荣获到日本成人病预防学会，如果你去 Google 这个成人病预防学会呢，你就会明白原来日本有这个学会呢这个里面有几千位的医生，每一次有什么好的东西能够帮忙人的这个生病，这个改善生病的话呢，他们就会赏命去这个日本成人病学会来判断。那么如果说假设你发明一个东西，或者一种运动方法，或者一种吃法能够帮忙到任何的病情的话，他们会做严厉的这个临床试验。那么呢如果也有别人一起发明全部赏命进来的话，后来这几千位医生只会批准一个，只会选择一个来真正呢去这个挑选它来 pass 它，只有一个而已，那通过几千间的家这个工厂制造这些电解水机呢，我们是唯一一间被它选中的，唯一一间。那不要误会哦，成人病不是你以为那个什么男人病啊，成人病呢是因为以前的人是怎么说，成人才有生病，现在呢什么年纪都有生病了，所以说现在已经叫富贵病了，不再叫做成人病了，OK。 那当然我们也拿到全世界的这个唯一一台的电解水机呢被荣获美国水质学会的金章。那什么是美国水质学会的金章呢？简单解释，这个呢是一个测验水质最高最高的一个标准，那么当然还有很多其他别的认证，那些我就不多啰嗦。那如果呢你现在去Google 打的话， Famous people drinking Kangen water，名人在使用还原水的话，你会看到原来很多国家的总统，很多的明星歌星，很多的生意商人名人都在用还原水。你们是不是开始觉得
切，那些人有钱吗？很出名吗？当然他会买咯，买得起吗？老师说啦，其实他们不止成功，其实他们成功呢，是因为他们有智慧，有能力。那他们有智慧，有能力，当然他们也不会损不好的水给他们的家人喝，对不对？那这个就告诉你，连这些这么有智慧的人都选择汤跟瓦的。那说实在的，朋友们，假如今天我们家人 有什么的话，是不是应该要看医生？本来啦，不可以不看医生啦。但是好消息，今天如果你们也一样相信医生的话，我告诉你们，已经有很多很多名医在推广汤根瓦德，在他们的书本，在他们的 website 提倡汤根瓦德。因为太多了，我就不要浪费大家的时间，我就简单给你们看一下。那如果你们想看到这些医生到底在讲什么的话，询问带你来的代理，询问带你来的代理。那有一些医生甚至写书教我们怎么用这个康根华德来针对你的头皮问题啊，口腔啊，宠物啊， baby 啊，甚至阴道，甚至脱发问题，甚至怎么用这个水在厨房来怎么样做烹饪，所以说还有很多很多很多功能，像我讲的。那但是今天真的时间不够，我们就不会带过这么多，那如果真的想懂的，想拿到这些资料的，请询问带你来的代理，今天假如我介绍你们一个超级无敌健康字，这个超级无敌健康字能够改善皮肤病，能够降低糖尿病，能够提高免疫力，能够减肥瘦身杀菌，洗伤口，能够，洗农药，等等，美容什么都能。今天这瓶东西只需要199，一个月只需要喝两瓶就能够达到这么多功能了。但是你知道吗，如果你一家四个人的话，一起喝这个产品喝20年的话，一家只需要四个人，你们知道你们喝了多少钱吗？你们喝了一间屋子，我没有开玩笑的。但我不是要告诉你们不可以吃保健品，不可以去，吃别的维他命等等，不是，有能力应该吃的。但是我要告诉你的，康根华德是全世界最便宜的保健方案，不会忘记用，一家人用，不是一个人用，很多很多功能，还能够杀菌、洗伤口、洗农药，还能够喝，还能够美容，讲不完，还能够烹饪，没有一个地方是不用用水的，那么你知道吗，这么好的这个，还原水，高科技但又简单方便，可以自己装，容易自己 DIY 清洗，不需要什么庄园来你的家，跟住我们的 video 就可以了，而且呢，像我说的，提供无限量的抗氧化给一家人保健用几十年，公司给你多年的保修期，到底要多少钱呢？我直接告诉你们，其实你用分期付款的话，一个月才几百块而已，最便宜最便宜的，其实我们还有更小的 model， 200多块都有的，到这个几百块都有的，看你自己要的是什么 model。 你要知道 model 什么分别，没问题，询问带你来的人，那么，在这边呢，其实你们知道吗，真的以前我刚买的时候我也觉得很贵。今天我自己有8台还原水机，我没有跟你们开玩笑，我自己有8台，我自己住的家里有2台，我们有2间店都有放2台，那还有我太太的父母，还有我自己的父母，我孩子的家，最近我孩子还买了这个自己买，他自己还买了一台来 upgrade， 他要买更好的。所以说我们真的，没有想到，我可以，让我家里的父母这些，不用我去提醒的，买了一次他们就每天都要喝到水的，喝多喝少罢了，但是都有保健到，对不对？也有人问我，那每天喝还原水就不生病吗？绝对不可能，人还是会生病的。你每天运动你就不生病吗？不可能啊。但是
你难道你不运动吗？也不对呀、啊，对不对？但这个是最容易的保健方案，不会忘记的哈、哦。而且用一世人一家人一起用，太便宜了哈、哦，朋友们。那待会呢，我们还会给大家啊、想知道怎么样赚回这台机的话呢？待会我们还会跟大家分享哈、哦。但是如果你真的只是想来了解什么是还原水，你只是想把好水带回家呢，那你就可以先啊、这个去联络带你来的人了哈、哦。那想知道怎么样赚回来的呢？请等我们哈、哦，我们一会儿会再跟你们分享哈、哦。那最后一句话，你爱你的家人吧，肯定对不对？这个是一个啊、废话了啦哈、哦，对不对？但真心话啦。有的时候呢，我们忘记把这个爱变成行动。我们华人 不会跟、我们的爸爸妈妈或者孩子讲我爱你你爱我，讲不出口。但是呢，我们华人赢在我们都是用行动的、哦、所以说朋友们今天就行动、哦、不要让这个、我们爱我们的家人 我们这个没有把好的水带给他们、哦、今天真的啊、喝错水会这个连续累计慢慢慢慢带来问题、哦、当然市面上还有很多好的方法，吃健康一点啊，运动啊，吃保健品啊，都对的，但是不要忘记水占了你的身体的大部分。好，谢谢你们，我把时间交回给我们的帅哥主持人 Herbert King。